昨天应该是遇着了一个机子，是用了一个老机子了，它是个 XP 的系统啊。XP 的系统啊，是一个，因为它之前硬盘有坏道，给它屏蔽过那个坏道，把那个不是屏蔽坏道啊，就把那坏的那一块儿给它划分出去不用。然后昨天它是机子脏了，然后换风扇清理了，清理风扇，然后机子就开不开机了。这个问题其实我感觉我也是，我现在我也说不太清楚。反正它一开机也是能进桌面，进桌面以后的话，它提示0000008亿。然后它能进安全模式，然后我在安全模式里边把一些启动项都已经关掉，然后再进的话，怎么说呢？它一进桌面还是蓝屏，我反复试了好几回。到最后实在不行，他那时候给他装着那个一键还原，把系统给他恢复了一下，哎，就没事了，不再蓝屏了。这个问题反正应该是系统那个地方出问题了，所以说，最终的解决办法其实就是重装系统，也没有找到其他的什么好办法，因为我进安全模式，把一些不常用的软件，把一些软件啊，什么启动项给它关了，一些软件给它卸载了，最终还是不行，我搞不清楚是哪个事儿。然后最终给它恢复了一下系统，解决这个问题，大家做个记录，大家如果有什么好办法啦，也可以。可以分享一下，都告诉我。总之我告诉一下大家，我的解决办法就是，就是恢复系统。